不敢说它是世界上最肥的鸟，但可以保证的是，它肯定是世界上最抗冻的鸡。没错，眼下你看到的这位，就是生活在北极冰原地带的一只小肥鸡，学名白尾雷鸟，与那只小话痨柳雷鸟是亲戚，都属松鸡科。但是与之不同的是，这只小白鸡是松鸡家族中最小只的一只鸟，体长只有30厘米左右。因为全身雪白，所以也可称其为雪鹌鹑。虽然颜值出众，但其战斗力却是很一般，所以在北极地区，这只小肥鸡一直处于食物链的最底端，谁见了它都会有点非分之想。所以为了躲避危险，这只小肥鸡成功的将自己修炼成了一位高超的调色大师。冬季的时候，由于生活的区域常年被冰雪所覆盖，所以为了躲避危险，它们在冬天来临之时会换上雪白的冬装。从远处看上去，它们很轻松的就能隐身于白雪之间，行动之时犹如一群无人驾驶的雪球一般，在雪中自行的滚动，看起来十分的滑稽。不过等春季来临之时，随着冰雪的消融，此时再穿一身白衣就显得对它们的生命安全有些不礼貌了。所以等天气逐渐变暖之际，它们也会开始对自己的羽毛进行调色，羽毛间开始出现斑驳的棕色羽毛。等到夏季来临，它们的羽毛会完全的变成黄棕色，与泥土合一，完美的融为一体。待秋季来临之时，此时它们的体色又会发生改变，身体开始出现红褐色以及浅肉色的羽毛。等到天气再冷一些的时候，羽毛又会逐步变白，下一个冬季来临之时，又会变为一颗白乎乎的糯米团，在雪地里撒欢。由于这只小肥鸡生活的地区十分的寒冷，并且还是北美高寒地带唯一一种永久居住的一只小鸟，所以为了抵抗严寒，此鸟天生就拥有一双毛茸茸的雪地靴，既方便保暖，又能防止积雪下陷，可供其安全地在雪地里滚动。一身厚而密的羽毛，即便是缩在雪堆里睡觉，它们也不会着凉。有这一身装备的加持，此鸡抗寒能力那可是杠杠的。粗壮的嘴巴很利于它们啄食积雪下面的植物根茎，所以虽然此鸡长得有点肥，但它的食谱绝大多数都是以素食为主，是一只很典型的植食性鸟类，只有在极少数情况下才会吃虫子。所以小肥鸡用事实验证了，只吃素食可不能减肥，不过吃胖能扛冻倒是真的。